大家好，我这边的地图呢，也看了，今天我看了也干了之后呢，这今天在上面那边水，等到明天吧，咱们那边总能把那个毛孩子给捡回这条院，然后在这个地坪上，2个就行了。这个地坪上次在这面比较环境就特别干净。这排水都嘛的那个？因为天干预防它这个裂干裂的这个，就是天天在一天得是打3、4遍水，好有效的凝固的。哦。这个排水口怎么没给封了？这个他们这业户啊，得买一个带那个漏网的，就那样。哦，就是人建好那个下水道那个人，他还不给弄这个。不给弄，我那回去。那边有一个。是的。后来还得去买一样。那有催肉的，就是。我这2天不是光打分析地了吗？我今天给他们做饭，给整那之前弄点肉，就是往外头弄点肉，光吃那个狗粮也不行，营养给他上。这个鲜粮也不能进那个，这个不是气喝，都是给他们吃了。里边不都是肉？这是鲜粮。还在香。这是净是肉还是？肉，净是肉是，不香。这给家里这个肉，这个大姐寄过来，这里边有5种肉，这个营养更丰富。羊肉、兔肉，哦，这是干粒儿。对，干粒，小粒。就这狗粮好哈。对，这放的好。这放了2层的，里边炸封一层，炸封一层，这个保鲜效果好。这个电磁。你不留点肉啊？上个月回来你还得给吃呀。你先把那月喂完，这个回来再给弄。这床都拆翻了都。你想吧，俺都咬毁了。妈，怎么关这里头嘛？你说吧，可能有受气候了，你看，刚太阳那么大。它个儿太小了。等会儿赶紧给弄那边去吧。对。给的是不是有点多啊，大家？这几个都吃了，这个这个可能吃了，你看看个不大都可能吃了。这个一个连这个喂上打包下，我们那边喂那边的你们孩子也，那还没喂。这个加点这个肉罐头也好，反正这个肉。这罐头比那个肉还香。整个的肉。
那人把我去了不回来了，进去了回不来，脖子卡来了，来。那小月牙还怪厉害的，你看。护士。都过时了，我看。